不管是牙医、兽医还是法医，我从来不会乖乖听话。放心，把牙交给我。以后还怕看牙吗？不因为是你，我才愿意躺在这里。我不会随便轻易接受别人的好意的。所以我不是别人，我开的药绝对不能跟安眠药一起吃。如果还是睡不着的话，那就抱着我。白浪，我对你的感觉跟你对我的感觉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这对我来说，你不只是病患。就算怕失去，我也想要。